我操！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是我来日本之后去过最贵的烧鸟店。我这个特别的多，我感觉那个蛋液会从我的鼻腔里面冒出来。烧鸟这种平民美食都可以卖到这么贵，凭什么呀？又到了吃烧鸟的日子。现在我们去的这家店，它非常的装。今天我们就抱着批判的眼光来看一下，一星二星，他们家也是世界上唯一一家使用无菌鸡的烧鸟店。他说的我不信，无菌蛋我倒是听说过，无菌鸡就有一点过分了吧？他现在门口站了10个人不让进。哇，一个魔，为什么不让我进啊？店里这个昏暗的灯光，感觉非常适合进行什么秘密交易。第一个小菜，我叫它无语，然后是一碗只有一个的经典时尚鸡肉小抄手，它里面是那种淡淡的奶香鸡肉汤。第一个菜就是他们家的招牌小板鸡，就是那个非常装无菌鸡，还是刺身，鸡肉刺身，真的很久没吃到这个东西了。它这个鸡肉吃在嘴里会觉得特别清新，有一种网状的质感，食感是又厚又滑又嫩那种，纯生的鸡肉味。下个菜叫鸡元宝，我自己取的，生鸡肉末加提灯，再配上一颗小嫩葱，你可以直接用海苔把它卷着吃，但也可以像我这样把它戳破，但是没什么意义，就是爱玩。接下来是我们的第一串，非常的好看。像是米其林级别的烧鸟啊，但他们家就是啊，呵呵，他们家串的设计都很高级，一坨鸡胸肉加一个大葱，咬下去的第一感觉是这个皮特别的薄，但是当你咬破那层烧烤味的乐事薯片之后，你能够清楚的感受到那个温柔肥美的鸡腿肉会轻轻的裹住你的牙齿，再从里面喷出炭火的香气。这家店好像还可以，果然冬天还是撸串和在家打游戏比较爽，所以我联合官方给粉丝准备了惊喜大礼包，1000台全新正品的 iPhone 13和100台任天堂 Switch 游戏机，不仅拍美食画质清晰，还能和好友玩游戏。这个冬天不要太爽，这些东西我都放在评论区的置顶链接了，赶紧拼手速点一点，链接还在，就是还有名额，快试试吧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吃菜，接着上了一碗鸡蛋羹，它里面还塞了一块低温调理的鸡肝，就它里面那个芝士还是黄油的味道特别浓，它不像鸡蛋羹的，它是那种黄油慕斯。今天的活到150是一个爱你的形状，非常的爱不起。接着是半熟鸡胸肉，他们家把鸡胸肉烤出了吐司面包的感觉，半熟，其实拼的就是一个滑嫩的程度，我感觉它就是嚼起来一点不费牙齿。这个菜其实还挺高级的，鸡肝吐司，它是把鸡肝磨成酱之后做成糕，吃起来就是又咸又香的鸡肝面包，然后是一个烤土豆啊，大酱说这个土豆培育了15个月啊，这个从科学层面上来讲是可以成立的吗？甜的呀。接下来这个菜好像我们四川的烤豆腐皮呀，但它用的是蓝纹芝士和蜂蜜，确实有点难闻，就是烤豆腐皮界里面的榴莲，然后是一串烤鹌鹑蛋，里面的流心是温热的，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好奇？什么鹌鹑的蛋会有这么大？然后是一道鸡腿肉拌萝卜泥的菜，它这块肉中间吃起来像果冻，外面那一层吃起来像鱼肉，它加那种调味过的芥末，又麻又爽。这个是真好吃，好高级的味道。下一盘菜有点奇怪，它是鸡的脊椎后面的肉，怎么吃起来有点像北京的炙子烤肉，那个肉像刮了浆一样的嫩。它是一坨很复杂的肉，逮不出味道巨浓。下面的这个菜大家肯定都比我熟悉，一个提灯上面4盏灯，以前我们咬破一个提灯爆珠4件，现在我们一次咬破4个提灯，那个蛋液会从哪儿喷出来呢？我感觉那个蛋液会从我的鼻腔里面冒出来。吃完之后没有等待的时间，直接上了一个手榴弹，大家把它捏得很紧，这样也锁死了里面的油水。然后是鸡皮，最外圈烤得特别的干，但是里面的胶原蛋白还是保留得很完美，越嚼越有油的味道，鸡油口香糖。然后接下来是我最爱的鸡心，里面那个油水顺着我的大拇指流到了我的袖子里面，非常好。最后一串是我们的血干，我一般会叫它肉棉花或者荤棉花，因为它里面那个姜质真的很柔软。最后的主食是一碗蚕豆饭和一碗鸡汤酱油拉面，怎么主食还有2份？甜品就是小块黄油冰淇淋。这家店吃下来特别的满足，它不像传统的烧鸟店，它像烧鸟怀石，不管是香气火候还是鸡的质感，我觉得都很好，就是这个价格。阿基推荐指数9.5分，真好吃。